各位香港的读者朋友，大家好，我是《点亮奇妙大自然》这本书的翻译林大力。那我本身呢是研究小鸟和森林的研究人员，我在台湾的政府机关工作，这个机关叫做特有生物研究保育中心，专门研究台湾各式各样的野生动物和植物。那今天呢，我们非常荣幸的知道呢，各位香港的小朋友呢投票选出了这本《点亮奇妙大自然》作为你们最喜欢的一本读物，我们真的感到非常的荣幸，也非常的感谢。这样子的绘图方式，你可能一开始会看起来觉得它眼花缭乱的样子，但是呢，透过里面所附的3色滤镜呢，就可以清清楚楚的看到，在这一个环境里面生存的日行性动物、夜行性动物，还有一些晨昏性的动物，还有植物，都可以透过滤镜来表现出来。那这样的做法呢，其实由他们的绘者卡诺夫斯基相当擅长的一个创作方式，这也是这一本书最吸引人的一个地方。那这一本书的结构呢，我们介绍了世界各地的各式各样的生态环境、栖地环境。你可以在这里看到很热、很潮湿的热带雨林，但是里面有非常丰富的动物和植物。你也可以看到看起来好像没有什么生机的沙漠，很炎热的沙漠，但是里面还是有动物在生存。那你也可以看到呢，里面有在崎岖的海洋，虽然说大部分都是冰天雪地的世界，但是呢，海洋里面也有各式各样的动物在里面生存。那各位，如果你在这里看到，比如说这一页是辛普森沙漠，那你可以在下一页呢看到这整个环境里面的各式各样的动植物出现在这里，这是我们的生态瞭望台。那在下一页呢的生态小百科里面，可以看到这本书里面，就是前一页呢有出现的各式各样的野生动物。我们在生态瞭望台这样子的画面当中呢，你会看起来这样的画面画起来真的是非常的拥挤哦。那表示真的有非常多的生物都需要努力的在自然环境当中努力的求生存。但是呢，在这样的环境中生存呢，一定还是会有人赢，还是会有人输。那输的一方呢，他可能就要转移到其他的环境去生存，或者呢，他就要在不同的时间点出来。那为了要能够在晚上出来活动、狩猎、躲避天敌，所以呢，你可以在这里面看到有相当多的生物，它呢有一些特殊的配备跟装备，让它可以在晚上也能够自由自在的活动。因此呢，你可以在这些文字里面看到，这一些动物之所以能够在一些条件比较严苛的环境下生存，都有一些特殊的能力、行为和构造。但是呢，这样子的构造其实背后呢，是经过了好一段辛苦的竞争之后才产生出来的结果。因此呢，你从这一个生态瞭望台呢，就可以看到说，在这一个自然环境里面的生物就是这么的拥挤。虽然它们分别在不同的时间点出现，但是它们还是努力的在这一个环境当中求生存，找到自己生存最适合生存的时间跟空间，让自己的后代子孙可以长久的繁衍下去。希望你们可以会继续喜欢的这本书。感谢各位喜欢我们这本书，我们也再次的把这本书介绍给各位香港的朋友，谢谢。